啊，好舒服哦，好舒服哦，你好会舔哦，舔不到。好了，满意了。哇！嗨，欢迎到香香的频道。为什么今天会在庙前面开场？该不会修身养性，一日尼姑？一日尼姑应该没有人要看吧？我应该会被宗教团体踏伐。今天是久违的约会系列。约会系列，来这里约会，该不会要跟庙公约会？没有，因为经验储备。我们就想说，试着看看是不是跟女生约会。哦，跟女生约会会比较好一点，所以我们今天要拍一日女友系列，一日女友约会，听起来就很香哎。好啦，说到这边，大家说要赶快订阅，今天是难得的第一次一日女友约会，那我们直接欢迎我们今天的女朋友伊琳。来，听说要全交这种事情，我一定不会错过。什么啦？好啦，那很好，介绍一下你自己，你叫什么名字，然后在哪些平台可以找到你？哦，伊迪两粒，我是有两粒的伊迪。大家好，我现在有斜杠蛮多事情的，有主持的活动，演员方面的活动，也有一些展演的 SG， 或者是说我有出歌，自己写歌作曲，还有尝试在做 AV 成人向的演员指导。我今天要重点了，好 ，AV 两个字，所以想看 AV 相关的成人产业的，欢迎去追踪伊迪的 IG。先不要，先在庙。那个伊迪出场。有没有一些什么小任务要给他做啊？我们节目的传统啊，别麦，这有什么问题？我想要这样，可是我很怕被踏伐，就别个麦嘛，对不对？可是没有什么非分之想，这么圆这么大这件事情，我怎么会想呢？对不对？这样从这缝缝里面出来，我怎么会乱想呢？没有啊，这么大，我不小心看一下，别快点，我压力很大，也是不小心的啦。我现在觉得我等一下就会被宗教团体要被打死。不好意思，不要对不起，对不起。那个大家来拜拜，就来龙山寺求月老，就来龙山寺，好不好？求事业也来。我们呢，快乐我们今天只是来拍片，绝对没有不尊敬神的意思。好，二话不说，我们先去拜月老。没有，直接拜月老。拜月老，今天有一条支线。什么啦？在约会的过程中，必须完成一些各自的小任务。约会的过程中，神不知鬼不觉的对对方做一些事情，但是不能让对方发现。那你们会知道吗？我们他们当然知道，他们是出题的人啊。哦，所以我们现在两个要先分开，各自看各自的任务。是一个秘密。我觉得这蛮简单的，给你们偷看一下。我觉得最难的应该是第一个任务，因为其实我今天的女朋友呢，母羊座，个性有点火爆。我要是真的做第一件事，她会有点走心。我前几天只是因为忙着过生日，一天没回她讯息，我已经差不多被请了。可能第一天在一起就会吵架的那种等级。好，我会努力完成我今天的任务。哎，这是我的。第一个是发生什么事情，你知道我后面两个就觉得OK 不难呐、啊，但是我觉得就是被发现的几率就是很高啦，太难了。哦、oh, OK 尽力试试看。好了，那个两粒，你觉得你的任务怎么样？我觉得我任务有点难。你觉得有难到就是在这里完成得了吗？我觉得有一点难，我觉得这边完成可能完成不了。既然这边完成不了的话，我们还是先我们第一个行程就是先去拜月老。对，好，拜月老。我们现在人在峨眉停车场。请问一下，为什么要来这个地方？待会呢，我们到西门红楼。西门红楼。天酒吧。走路到那边。然后你们要拿这个记录我们等一下爱的片段是吗？我们等一下会尽量不打扰你。哎呦。你们要聊什么？我们要做什么？都可以。但是在走到西门红楼的过程中，必须完成三样事情。就我们刚刚讲的那个。不是，那个是你们私底下要做的。好啊，给我新任务。这个是你们今天约会要做的，就是。买礼物送给对方，然后再来是买一个冰淇淋或是甜点。我最爱吃冰淇淋。然后第三个呢，你要完成一张情侣照。好啦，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我们的约会行程啦。哎、欸，谢谢 Daddy 给我们的买礼物。啊，是个 Daddy。好啦，我超久没有逛西门的耶，我帮大家问一些大家会想问你的问题好了，因为你毕竟现在有进军成人产业，那你自己有想当女优的出道的打算？因为像泰妮就有在规划，你呢？你会跟上泰妮的脚步？还没有这个规划。这一集真的有，好像真的是约会的感觉，因为我其他节的来宾其实都算是。第一次接触，完全就不了解对方的过去啊！那你要吃我的鸡鸡吗？快去买！我去把鸡鸡弄香香，而且是香香鸡耶！我去把鸡鸡弄香香。我的老公去买鸡了，那我顺便去逛要买给我老公的东西。
伊利呢，他有一个特殊癖好，他超级爱神奇宝贝，然后他最喜欢的是皮卡丘。再看一下这个价格 ，OK， 我就决定就买这个当做送给他今天的约会礼物。不到七分钟，所以我现在有时间去挑香菱的小礼物。我想要挑一个美乐蒂的小礼物，因为香菱喜欢美乐蒂。怎么办呢？怎么办呢？好像这没有哎、欸，好难找。我想要找美乐蒂的东西。他直接说没有，谢谢。没有，放弃了，放弃了，下去，我头很痛哎、欸，现在头超痛的，正在想不知道该怎么办啊，因为就是我真的是就是很坚决要找这个东西。我会知道他喜欢美乐蒂这件事情，是我们今天要拍这个企划的时候观察到他手机壳上面是一个美乐蒂的那个叫什么，反正就假手的就对了啦。对，我一直这样子，然后很色色的，但反正就是我就看到这个，我就觉得美乐蒂可以买，但我找不到。我真的找不到，所以我想说还是回去买手机壳好了。我们刚刚有偷偷的得知陈香菱的那个手机型号，那我们就走吧。人嘞，找不到人，我要用广播了哦。怎么好像偷偷去买的？我也觉得，我如果印象没记错的话，这里其实有一间情趣用品店，不知道倒了没？有没有300块以内可以买的东西啊？给女生用的，是这个吧？因为这个他好像有。我们直接去我们那个中间的酒吧好了，至少我们可以坐在那边等他。他因为他很需要应酬嘛，就我觉得这也蛮适合他的。他吹牛不用骰，他都骰中不用，他直接拿起来，然后开始3-6。这有两个选择，他这个里面好像有附一个小东西耶，还有一个做这个，我喜欢选这个好了，好拿这个。我小礼物决定好了，就这个了。哎、欸，你们觉得要不要就买2个？就是说这是给他的小礼物，但是我还另外准备了一个，哎、欸，我觉得很实用的东西给你，这样没有超过预算，那我就，哦，好期待香菱会买什么东西给我。谢谢，阿里嘎多。好了，我要去拿我的咸酥鸡了。太久了吧？他该不会把我一个人就丢在这里？哎、欸，你长得好像我未来的女，我未来的女朋友，我现在就是你的老婆。啊、但是就今天，就让我想到你有如一朵花的美。哎呀，我的妈！太用心了吧？其实我有个小礼物要准备给你。哎、欸，可是你以为我送完了吗？那我先一个一个来，换我。我其实送完的啦。哦，我不信，我才不相信。这个是有故事的哦。好，你说。它是泡汤生的独家的，所以它是有品牌认证，它那间店刚好有卖。然后竟然1000块购买。对，没错，因为我知道你很喜欢皮卡丘，超爱。然后因为我想说，我们今天是一日约会，未来的日子呢，我没办法陪伴你，我希望它可以代替我陪着你睡觉。我抱可能只能抱在这边。你也可以用腿夹啦，这样吗？对，你是个男生，在外面要有男生的样子啊。好，没问题。因为我们刚刚其实在逛街的过程有聊天，我有说，哎、欸，那今天约会你要当男生还是女生？他说他其实喜欢当男生。就像我出国或什么，我都是照顾人比较多。哦，对，一列个性很喜欢照顾人。是我跟大家讲故事，我们前阵不是 S2O 吗？对，我们其实都是领着微薄的薪水啊，这样子。其实薪水真的不多，因为厂商压得很有限。哦，那个厂商哦，压得很有限就算了，他也不供餐，大家都很饿、很渴、很累。一列就非常主动说要买饮料，请全部人，哦、而且是让大家随便点，并不是说什么点个绿茶。红茶就是便宜的，因为他一杯抓50块，我们有20几个人呢、欸，然后他等于就是几个小时的薪水就这样没了。我那时候就觉得哇，一定真的很照顾人，就很贴心，一定是一个很照顾人的角色。但是比较没有那爸爸那么细心嘛，就是暖归暖，但没有办法很细。好啦，那没关系，又粗又硬，你直接秀出你下一个礼物怎么样？好啊，我知道你可能没有像我这么明确的这个，但是我今天发现一件事情，有什么事？你的手机壳上面有一只可爱的美人啊，所以我就把你完整化了。哇哎，你超会送，因为我其实想换手机壳，但是你一定要拆开来看，它还有一个送这个小钥匙，然后它还有镜子在这里。哎，
爱超人少女，但是我其实完全没有 follow 任何卡通，所以我东西其实很难受。然后我会喜欢美乐蒂，是因为我的小孩非常喜欢美乐蒂，我是因为他说很喜欢美乐蒂，我才会买美乐蒂的东西。然后每次看到他看到美乐蒂就很开心，他就说你这个是为了我用的吗？因为他现在7岁，然后很塞奶，然后很喜欢跟妈妈塞奶，然后看他很开心，我就很开心，觉得有被用心的感觉。对，真的很可爱耶。好啦，其实我还有一个小东西，哎，太好了，我也觉得你不可能只买一样东西，真的假的？就是可以让你很开心的棒棒，不是工伤吧？不是工伤吧？但不是啊，因为我晚上直接开箱，好不好？我拍影片给你看，我就边用然后边拍影片。那你们要看吗？不要外流啦，没去他的粉丝一起看，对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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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等一下，他又有东西。身为一个 super idol， 最需要的是什么东西，你知道吗？水跟应酬。那应酬最需要做什么事情？喝酒，还有玩骰盅。哦，对。所以呢，我就帮你准备了一个。这属于有点荒唐，但我不得不说你真的很会瘦，因为我最近开始信算命，所以我最近办了一个就是可以帮我赚钱的门号，所以我多了一次新手机，所以我确实需要两个手机。重点是我这个门号我上个礼拜刚办，不可能这么巧吧？就是这么巧，而且型号是对的。他在客套吧？没有没有没有，我是讲真的，啊，谢谢一位啦。好大！好，我们赶快点喝的。那头脑都乱。来吧，来吧。我先吃一下我的鸡鸡啊！你要吃我的鸡鸡吗？好，我挑一个大的。哇，好大的鸡鸡！哇，好舒服啊！好舒服啊！你好会舔啊！完成的状态。全部都完成。我任务是叫香莲三次妈妈，但我今天应该就6次了。我的妈！太用心了吧！喂他吃东西，有让他吃我大鸡鸡。好舒服啊，好舒服啊！帮他整理头发。我们刚刚在抱抱的时候就狂蹭，头发都乱。来吧，来吧。所以我其实算是直线进度，只剩一个，就我刚才说那个。对啊，我其他都完成了，还有一个是摩拳。注意安全的，那个来注意安全，可以扶久一点。那前面有垃圾桶哦，要小心哦，不要跌倒哦。好。啊，吃饱喝足。哎，真的，真的喝完哦，我直接把2杯酒都刷掉。我先去拍个照。哦，好好好。最后一个任务，该不会是哦？对，他已经示范好了，赶快去最后一个任务，买冰淇淋。Let's go， 最后一个任务 ，Let's go。如果有小孩，女生真的很重视爱屋及乌这件事情。对，就是你有时候送礼物给我，跟送礼物给我女儿，我会觉得送礼物给我女儿会比较加分。所以我通常会做一件事情，都送是吧？对。就像如果说你今天有男朋友的话，你今天生日，我会送你礼物，我会送你男朋友，但是那个分量会完全不一样。可是至少你都有照顾到，我觉得这个很贴心。因为如果我送给你男朋友的话，你也会觉得很开心。可是我觉得这个要建立在足够的信任的情况。对，所以我因为有些女生会误会，所以我后来就是直接把2样礼物都给女生，让她自己转交过去。我们买好棒棒了，已经完成我们任务了，大棒棒子。第一口先老公吃，那我喜欢由下往上。你是男生哦，你现在是男生哦，正常版本。应该有卫生纸，敏感性牙齿，白白的东西要擦干净。我感觉我刚刚好像。不要观众想看什么，对、啊，我就知道。都说对，好嘞，3、2、1，有不动。好了，满意了吧？这些网友最好是不要那么难取悦，最好是感觉给我按赞、订阅、加分享哦。劝你是真心的。对啊，最重要的是别忘记开启小铃铛啊！所以我们今天影片就应该差不多到这边结束了吧？差不多。该做的任务应该都做完了，该擦的都擦了。其实我3个，我擦吧。其实我3个任务都已经在神不知鬼不觉中做完了，你知道？对啊，你呢？我也做完。那他其实在很早就做完啊。反正没事，我们今天也没有 PK， 我们只是完成任务了。真的吗？没有 PK， 完屁啦！你刚刚前面就没讲有惩罚，你只是说要完成任务，你又没有说有惩罚。没有，输的人要惩罚。一直在点酒之前，他就已经点。可是我其实可以很早结束，我是战略性的。对，没有，我是为了画面。啊，惩罚什么？什么？刮下酒，往哪里来昏昏？打哪里？刮下酒。你打奶奶奶好不好？不要太大力哦。这样可以吗？我们为了画面着想，但是我也公好啊，好不好？好，3、2。不。今天影片希望你们满意啊！如果有什么喜欢或是希望以后的可以继续看，好。